灭顶串联引发的秒买秒退林凤营鲜奶行动延烧，但是呢，随着被退货倒掉的这些鲜奶越来越多了，有不少消费者转而认为啊，这样的行为不只是浪费，也造成了不少大卖场员工的困扰。而现在呢，卖场疑似是因为不想再让争议扩大了，进货量似乎也比平常少了些，本应该放满鲜奶的冰柜前也纷纷挂出已售完的表示。传销哈，有一点生气给我们，谢谢。从冰箱搬出一罐又一罐的林凤营鲜奶，秒买秒退。一开始网友力挺，但时间一久，不少人觉得鲜奶被退货后全数销毁，造成浪费。我很讨厌他们这种浪费食物的做法，不想买就不要买。我也觉得 Costco 的管理阶层很奇怪，他们把这个牛乳的这个包装破坏掉之后，他们居然还让他们退货。我就觉得是很 stupid 的这个 system。稍微过分一点，稍微过分一点，我觉得不要买就好了。似乎听见反弹秒买秒退的声浪，不想造成员工困扰和浪费，走进卖场一看，本该填满鲜奶的林凤营柜位净空，再贴一张大大的已售完字样。现在是售完了，今天售完了。是因为这个风波吗？不是。进货量有比较少，这个就采光那边，这边我就真的不行。有没有减少进货量，员工不方便透露，但完售的确让秒买秒退行动卡关，不少灭顶民众把目标转向顶新持股的 UCC 咖啡，扬言不会就此罢手。原本号召万人上街头的食安大游行，人数却只来了几百人，力道大大打了折扣。灭顶付诸行动没错，抵制拒买，消费者轻松就能做。但如果用错地方，引来负面观感，除了浪费，更怕的是破坏卖场和消费者间的社会信任。欢迎收看林俊廷林依林台北采访报道。